人客啊，在家防疫当然嘛爱食饱才有力气。时尚玩家购物，拢替大家甲恁转边边哦。节目里介绍的好东西，上网尽量点，别客气，慢慢逛，疯狂买，只在时尚玩家购物哦 ，Let's go！哎呀，我已经结婚17年了，这种东西哦，大概给我大概4个小时吧，我应该都讲不完。像你知道结婚前就跟 Melody 一样 ，Honey Honey， 老公都会这样叫嘛。你知道婚后还现在怎么叫你？我老公也是，他是响尾蛇哦。真的，我跟你讲，我们都这样哎。这是什么啦？没有，真的，在外面的时候，在外面因为 A 是一样的，对，其实就跟 A 是一样意思。而且如果人一多，你知道。一叫大概5-6个人都会回头想说，就大家都这样叫，你知道吗？只要结了婚就这样叫。然后我老公基本上他在结婚前是那种浪漫到不行的，因为其实我不是喜欢那种人家什么跪下来弹吉他送花，不是，我喜欢很务实的。对，像比方说之前我也是出差到美国，然后到美国生就是那时候因为压力嘛，工作压力，然后加上就是时差什么，就感冒生病，那就跟我老公聊天打电话，然后讲，我就觉得很委屈啊，因为不舒服啊什么的。好，我就掉眼泪了，我就说，如果你现在在我旁边，不知道多好，我觉得我好难受哦，不舒服这样子。然后呢，我就跟他讲说，我这个周末不管了，我要回饭店好好的睡觉。结果就到了星期五下午，我从公司回到饭店的时候，他已经坐在饭店大厅了。哦，就是要这样。其实他就是跟我讲完电话当下，他就去排假，然后订机票。然后他其实真正飞来就是5-6日3天，真的就是3天，然后他就回台湾上班。然后呢，他回来就离开那个饭店，他离开美国之后，我人还在美国嘛。我就每天，因为我那次去很久，大概至少去了20天以上。然后我每天收到饭店一杯现打的蔬果汁，每天 每天，对，因为他交代饭店柜台就是。请你每天送一杯现打蔬果汁到几号几号房给 Jennifer Ha 这样子。然后呢他就说那个钱他也都结掉了，因为其实在美国你现打的那个蔬果汁都很贵嘛，要额外付钱。他就每天送一杯到那边，然后他说希望我这20天都好好的，不要生病，安全回台湾。是不是很贴心？很 sweet， 偶像剧的剧情。贴心，我跟你讲，我现在要是抱着马桶吐，要是不舒服，他大概躺在沙发上想说，哎，你还好吧，哦，自己保重，把马桶清干净，大概就这种吧。对呀，这差别待遇真的很，会不会让你怀疑当初这个人是不是现在这个人？其实我觉得有时候婚姻就不就是这样，其实不要怀疑，真的，你就眼一闭牙一咬，就这样过了吧。对，就是这样。我跟你讲，你要用正面的态度去正视这件事情，就是说这个关系这个感情呢，那个蛋有没有，蛋你把它煮熟了，它不可逆嘛。对啊，现在我们吃蛋了啊，我们就用这个煮熟的蛋的方式来相处，对不对啊？鲜蛋生鲜的蛋用生鲜蛋的相处模式，就是要转换 channel 啊，转换模式这样子。对，趁早看开这件事情，要不然你会晚上都睡不着。对、啊、难怪最近酒越喝越多。你怎么知道？我猜的，你看。我在猜人的心理非常准啊，所以不用去找什么命理老师啊，找我就可以了。对呀、啊，我跟你讲，男人婚前真的什么都 OK 耶。你知道婚前的时候啊，我老公，我只要跟他说我喜欢吃牛肉面，我老公会上网去把从台北到新竹好吃的牛肉面前10名全部找出来，然后什么红烧的、清炖的、番茄的全部找出来，然后一一带我去吃。男人在追求的时候真的都跟疯狗一样，对，好奇怪哦，真的。然后你知道做得出来，婚后哦，我只要跟他说我想吃牛肉面，他跟我说，那你去买满汉大餐啊。他叫我去 Seven 满汉全席嘛，对，他叫我去 Seven 买满汉全席，对，蛮好吃的啦，对，蛮好吃的，是没错。建议你还是比较贵的，可是他要的是牛肉面，来，他去吃真正的餐厅，就对，没错，满汉大餐里面也有牛肉块呀。然后你知道他后来更过分，我就跟他讲，我说我不要，我说我就是要吃真正的牛肉面。然后呢，他就说啊，那这样好了，为了节省时间，你知道，因为我老公会卤牛肉，他会卤一个大概好像。大概半桌10人份左右的那个一大份的牛肉跟牛腱，然后切塞冷冻库。大家说，哎，这样够你吃3个礼拜了。3个礼拜，他做给你吃，他觉得也还不错，他至少有做给你吃。对，他的意思就是 leave me alone， 就他意思说3个礼拜不要再来问我牛肉的事情，你不要再来跟我讲说你想要叫我带你去，不是，就是他连没完他连我要就是我跟他约，就比方我约他说，哎，我们今天去阳明山走一走，他也不要。然后打电话给他，婚前打电话给他，哇，你知道。
聊到大概凌晨五点，他都 OK 啊，他可以弄弄。现在没有话讲了啦。现在不可能，你知道现在讲一讲以后，我就说，哎，那你知道吗？那你觉得呢？哎，怎么没声音？就一看那个 LINE 已经回到通话的画面，因为他是不知道哪一分哪一秒电话已经给我挂了。真的，真的，现在都是这样。真的，对对，然后 他就说，然后你如果打电话回来，他说你怎么不挂我电话？他说我没有挂你电话，我以为你讲完了。对，但是老婆有一种常才哦，就是老公没在听，他们还是有办法一直讲。我记得有一次，我老婆在一直跟我碎碎念讲讲讲啊，真的听久了会想睡，你知道吗？我忽然悠悠转醒哦，那个电话是掉在大腿上了，你知道吗？我就拿起来，所以啊，老公啊，我跟你讲啊，你明天记得，他还在讲啊，我都不晓得睡多久了。真的，我老公也是这样讲，我老公就说，他说他直接挂我电话，他说他直接挂我电话，就是因为他觉得我一直讲一直讲，他没办法插嘴插进来，他干脆直接挂。嗯，对啊。那他给你挂，你会不会要报复？一定想办法打通，换你给他挂回来。小的时候会，现在还好。现在懒得理他了啦。我跟你讲，男人很奇怪，婚前是不是你要买什么都 OK？ 你知道真的婚前要做生意嘛？对。有也许是，你知道婚前真的，我只要驻足在哪一个精品店门口，大概多看二十秒，他就会说。你很喜欢吗？那进去试杯看看，然后试杯如果你觉得不错的话，那我们就买。尤其是他喝了两三杯，有一点微醺之后，你要什么他都刷。低消低好啊，你真的婚后啊？对，我说婚前，这都在婚前。你知道婚后他现在永远不会踏进那个精品店的门槛，死一步跨过那个线他都不要，好像会电到一样。而且你知道现在只要约他去那种，比方说精品店楼上的饭店或小酒吧喝酒，他就不去，因为他知道，他一定说你叫我喝那么多，然后楼下又是某某叉叉。你到底要干嘛？真的，我偶尔是需要一点浪漫。可是我人生这么惨。对，我在这边要跟所有的男生讲一下，如果有男生在看我们节目的话，其实 I know 你们觉得买一束花很浪费，因为花三天就谢了。你觉得你花这个钱几千块干什么呢？对不对？因为过日子比较重要，没有错。但是呢，你偶尔买一束花给你的老婆或是你的爱人，你的日子可以平静好过很久，真的，而且他会，所以你投资的不是这束花，你们男人才想不开，没有谁是投资这束花，你投资是日后的安宁，还有你老婆，还有你女朋友的贴心跟体谅，真的，体谅是要投资的，本来要下的药啊都收回来了，下手轻一点，真的，体谅喝久一点，私下要下的药都收回来，啊、体谅是要投资 的，所以你买的不是这束花，你们眼睛要放远一点。因为我们有时候看的是男人的态度，如果你愿意花钱在一些我你觉得很浪费钱的东西在我们身上，我会觉得这是很有心的，所以我们看的是态度问题。对呀、啊，等你小孩再大一点的时候，有一次我就跟我先生讲，他说为什么要送花，花三天就死掉，男人永远在为跟女人在为着这个花这个事。对对对对，我就是感觉，我说等女儿们他们慢慢长大了，你希望他们以后遇到什么样的男人？我说因为女儿都是先看爸爸怎么对待妈妈，所以如果你对我很浪漫，他们也会去知道说哦，他们也值得这样子被对待，所以这是一个家教。OK OK OK， 所以你赶快送雅雅花，真的很重要。好，来第二名是什么？我们看一下。来，把我当公主，到手之后我变成仆人。It's true， 你不要假装你听不懂。真的，还要东看西看，你想要躲哈？对啊，你这，我觉得这个我真的好有感哦。你知道婚前我老公哦，你也被当公主过。我婚前一直都是公主，对呀、啊，我婚后一直尽量把我自己当公主，但是永远我老公可以戳破我那个泡泡，你知道？婚前的时候，我老公因为我上班比较忙，然后我老公可以下了班，然后他先来我的公司跟我拿我家钥匙，帮我遛狗，帮我回家打扫，然后帮我倒垃圾，全部弄完，大概晚上九点再到公司楼下接我，然后我们一起去吃晚饭。现在婚后，我只要出门，因为我们现在其实住我妈妈家，那是旧公寓。那旧公寓就是你时间到去追垃圾车，然后我就跟他讲说，哎，我今天晚上有事，我要出去一下，麻烦你8:45到巷口帮我倒垃圾。你知道他会敲我们家邻居的门哦，然后说，哎呀，不好意思哦，今天我们家倒垃圾那个小姐不在，可不可以麻烦你晚上帮我倒一下？就是倒垃圾的小姐，他说倒垃圾的小姐，然后阿姨觉得你好像帮佣呀，你没有 Miss Gabby， 对 Miss Gabby。然后你知道我们家邻居很妙，那阿姨很可爱，她就说你们家倒垃圾小姐，倒垃圾的小姐她正休假哦。对对，她就说你们家倒垃圾小姐不就是你老婆吗？她说对对对，但是因为倒垃圾时间她不在，所以我就叫她倒垃圾，就意思说她叫我叫倒垃圾小姐，然后她就麻烦我们家邻居帮她倒垃圾。然后以前都是她在遛狗，你知道现在结了婚之后，我有时候跟她讲说我在忙，我说哎、欸，拜托爸爸帮我遛一下小狗，她会转过去跟小狗说。
你乖乖的哈，你尿先忍一下，妈妈现在在忙，待会叫她带你下去。真的，对，他们真的就是这样子。没错，你知道我家的狗好无辜，我这样子看着它，对，很会，就这样子啊。要不然你去找妈妈，你去找你妈。我叫我老公去遛狗，他也说他又不想出门。我说他怎么会跟你讲？你就带他出去，他就出去啦。他就是不想，他就等你，他就是等你。对，我老婆有时候因为照顾小孩，一直叫我去遛狗，我说不行，我们家那狗叫巧克力，巧克力最近得忧郁症。真的很烦哎！我们来看第一名，那第一名就更有共鸣，应该很可怕，厉害的。来，得手前是怎么样呢？态度温柔，百依百顺，然后到手后就是暴躁易怒，一件一堆。跟你讲哦，我真的是，因为我的个性呢，其实我没有办法装可爱什么的。然后你知道我老公的婚前就会讲说。哎，我觉得你这个个性很好啊，很直接，对，然后你也不会像一般女生这样扭扭捏捏这样子。所以你不是那一种哥哥，你不是那一种的。我没办法，我觉得我一讲哥哥，我自己都想呼我巴掌。你试一试看看，我看看。哥哥。不行，这不适合你，这不适合你，这不行不行。对啊，所以不是你的婚前，我老公就说，我老公说，哦，你这样很好，很直接，就是很真实这样。哎，你知道现在跟我讲什么？就前两天发生的。啊、对。他说他嘴。他才会娶到我啊！对，怎么会讲这种话？要婚前，我老公就说，我老公说，哦，你这样很好，很直接，就是很真实这样。哎，你知道现在跟我讲什么？就前两天发生的。对，他说他嘴鬼遮眼，他才会娶到我啊！对，怎么会讲这种话？这是 like so serious。对，他说他鬼遮眼，然后因为我老公也在美国长大嘛，我就说，哎，你懂不懂这个中文是什么意思？他就讲错了吗？对，他就说他在跟我讲，他说。我觉得你婚前啊，就是你都很温柔，然后很开朗活泼，然后出去外面也会稍微打扮一下。你看你现在都素颜不化妆，然后你现在讲话都这样，好像很呛这样子，就是说他觉得我一直在找他麻烦。我说 no， 我说其实是你自己心态改变，你才会这样。他就说啊，随便啊 ，whatever， 反正我鬼遮眼才会娶到你。你知道我就觉得，你知道婚前他是绝对不可能用这种态度或字眼跟我讲话，这很伤人，是不是？还好我心脏够强大，可能也是累积到一个程度啦，但是不可讳言哦。哎，结婚以后女生哦，讲话是一天比一天不客气，是真的。她一天比一天，那你们自己要反省你们自己啊。那你们有变比较好吗？以前我问我老婆说，娃娃在哪里啊？在哪里呀、啊？哎呀，你怎么那么粗心呢？我听你讲蝶衣，我真的快吐了。然后她就去啊，拿来就给我，然后甚至我脚伸出来就帮我穿。现在。你要的根本就是个仆人嘛！没有，我说以前啊，那甜蜜的时候嘛。甜蜜。那现在你问他娃娃在哪里？你是失智是不是啊？他永远都在那里，还能在哪里？我问你，娃娃除了在那里，难道会在沙发下面吗？有可能。沈先生。哎，可是他居然还是讲娃娃。对啊。还是有带有可爱的。还是别的。他讲娃娃是因为玉林哥先讲娃娃，他用用娃娃。这样子去讽刺，对讽刺。可是你不觉得，如果你的老公连着五年都问你娃娃在哪里，你不觉得很想揍他？真的是是要揍他。那你不要说我失智嘛，虽然是有点像了，有一点伤心这样。对啊，失智的话，那你对我哎，可是我觉得每个人的点好像不一样哎。我觉得像我老公，如果他要跟我取暖，我觉得还好。但是我的大地雷是什么，你知道吗？我觉得以前婚前的时候，我们去吃饭，然后我觉得吃饭两个人就开开心心，可是两个人不好点菜。所以我老公都会说没关系，你想吃什么都点。所以我们点八个菜他都不会怎么样。你知道现在婚后他会上完厕所出来先去柜台问说，哎，请问一下我们那一桌点什么菜，然后他会去画，他会把我点的菜删掉。是不是因为他觉得我点太多？我不懂哎，我觉得婚前婚后怎么可以差这么多？好啦，听完这些故事真的是又好气又好笑，但是要提醒所有的这个男生呢，千万不要有这种差异。你如果有空，就是买一束花，真的可以买到你耳边的清净，让你老婆那种用爱的眼神看着你，不要再久。对，就是生活当中哈，婚姻还是要经营啦，需要一些情趣的啊，切记一句话哦 ，Happy wife, Happy life。谢谢大家 ，Together forever。谢谢。来，思嘉，但我真的觉得男生，你才结婚没多久而已，四年也，但我真的觉得男生在追求的时候，真的会搭飞机像在搭捷运一样这么容易。就是好像说飞就飞，说走就走，再远的马飞去。对对对，就是那时候我也跟你差不多，就是我们两个人都在忙，然后他就真的也是因为我一句话，他就飞来，待不到24小时他又飞走，他就只是为了来陪我一下下。
他就只是为了向我证明他可以立刻来到我的身边。嗯，然后呢，我当时就很感动，就觉得啊，你这样不累吗？你光从机场这样子来回，然后再坐飞机什么的这样。然后他就说没关系，因为我只想见你一面。哦，我想说哦，这就够了，太浪漫了。这种事情只要做一次，我们就会记得一辈子。没错，他也不用一直这样做。然后所以我就觉得男生在追求跟交往的时候，他们真的也是放大决。他就是为了要把这个女生拿下，他就会做出很多不可思议的事情。这个是精算过的，精算过划得来的。对对，投资报酬率是划算，我就拼几次嘛。男人原来是这样子想的，因为我老公摩羯座，我老公摩羯座，我老公也摩羯座，所以他们会算。摩羯座是不浪漫的人，不浪漫，可是他会算，他觉得这一拖划算。然后你现在只是跟他说，哎，你坐 Uber， 等一下顺便过来载我，他说。不会自己也叫一台哦，是不是？哎、欸，真的，算路再按个地址，到底有多难？地址还是我给你的。对呀、啊，他就会觉得，哦、这还要这样，他就觉得麻烦。麻烦。对，雨柔是这样的、啊，这个婚前婚后或者是交往前交往后的这个差别呢，啊、这个非常的明显呐、啊，哈、哦。那我们网络调查，网络调查呢，就是大家普遍觉得说。这个差别最大的呢，我们就统计出了哈、哦，有这几样，得手前，得到手后，接板啊、来跟大家讨论一下。是，我们先从这个第四名开始好了。好，第四名这个得手前跟到手后的差别待遇是什么呢？我们来看一下。好，来，这个得手前，钱不是问题，到手后钱都是问题。哦，是这样。像我老公那时候，他在就是热恋期的时候，他就很喜欢买花送我，然后我每次都会说，哎呀，不要买花，不要买花，蛮浪费钱的。他说不行啊，你如果来机场，你飞来的时候，那我去接你，那我就要捧玫瑰花去。然后他每次他都穿西装，然后在那边等我的时候，然后我就觉得哦，好幸福这样。而且有一次情人节就都买不到，很难买，他就去很多家，然后他就把所有的粉红色玫瑰全部买起来。哇，然后我就觉得哦，好浪漫，因为自己去买，我觉得很有心。有些人是叫别人买，叫别人送，他是自己去一间一间问。好，结婚之后，我有一天就是跟他讲说，哎，情人节你没有要送我花？他就看我一眼说，送花那么浪费，为什么要送花？然后我就说，你忘记我们结婚前你都会送我花、欸？对，那时候为什么不觉得浪费？对，然后摩羯座他就看着我说，那是结婚前，嗯，我要追你的时候，我一定要让你觉得很开心、啊。生意都做成了，干嘛还在应酬客户？对，他就这意思。我印象中摩羯座就这个意思，你们就觉得这一块已经妥当了，嗯、我还跟你浪费那么多事，而且他连骗都不想骗我。比如说有些男生可能还会有点求生意志，就说啊没有啦，啊你那么喜欢，那我再买给你就好了嘛。我老公是直接他就跟我讲说为什么要买，而且那个花也放不了几天呐、啊。然后我有一天就跟他讲说，我说但不管怎么样你还是要送我，这是一种感觉的问题，这样就是逼着他送这样，他就觉得说。不需要就不用买，不用花这个钱。然后他就觉得我们两个都已经结婚了，钱为什么要花在这个地方？后来他还是买给我了。然后呢，买给我完了之后，那花真的也放不了几天嘛。放了几天之后，他说：“行，我就跟你说了吗？为什么要花钱？对，还要再跟我讲，你看吧，你看吧 ，The End。”可是女生就是有的时候，我们也知道花放不了很久，可是这是感觉，这种感觉至少会有那几天看到都会觉得很开心嘛。然后所以他就这样，他说：“你看，我就跟你说了。”然后死翘翘的吧，高兴了吧？然后花谢，还没去送啊？哦，然后花谢了之后嘛，是不是要拿去丢？他说：“你看，我要花钱送你花，死了我还要帮你丢，觉得都是我的问题，觉得找麻烦。”对，事已成追忆啦。我是一阵子，对，我跟你讲，男生真的交往的时候花招出逃一大堆。那时候我跟我老公交往的时候，就是热恋期的时候，你知道，就是一起睡醒的时候，哎，他怎么人不见？他去煮早餐，哎呦，然后哇塞，弄个托盘跟电影演的一样，做爱的早餐，在床上吃早餐，你知道吗？他就是你眼睛一起来，然后好浪漫，什么好美啊，然后什么的，这样就是 honeymoon 呢，对，然后整个这样。就说不用起来，不用起来，来来来来，你就躺在那边哦，来，我喂你，我喂你，这样就觉得哦，
好就很像残废一样被喂这样，对，就觉得很亲切啊，对啦，残废怎么那么好，就觉得哇，这个服务也太棒了吧，真的很棒，从夜间到日间，这服务也太好了吧。嗯，婚后有一天我开玩笑，我问他，我说哎、欸，很久没有煮早餐了，然后床上然后房间来给我吃这样子，他就这样看着我说，你中邪了，房间不准吃东西。我说我们不能吃东西，以前都可以，这好笑，房间怎么吃东西，对，会有蟑螂，会有蚂蚁，你这人怎么这样子啊？我会有双重标准，这很奇怪哎、欸欸。他骂我的样子，好像这件事情不曾发生过，可是明明就是我们两个人的故事，对对对，是你先开始，是你起的这个头哎、欸，对呀、啊，你怎么可以怪我？对呀、啊，因为我本来也没有想过，哎、欸，可以在床上这样吃早餐，是你先给我这样子的服务，因为他们的逻辑很奇怪，因为像我老公也是，就是以前婚前大家出去逛街买东西什么，他就会很顺手自然就把你手上的那个袋子就会这样子帮你拿，对不对？哎、欸，奇怪，婚后之后有一天我提着提着觉得不对劲，怎么是我在提？那我就问他说，我说，哎、欸，啊，你不用帮我提袋子吗？他就看着我说，你不是就提得好好的吗？我就说我提好，可是你要帮我提，可是他们现在都觉得我们的事情理所当然，对，好奇怪哦，理所当然，哎，双重标准。我跟你讲，像我有时候睡觉睡得正好，睡得暖暖的，这样，我老公脚整只冰的，直接这样贴在我的背上，踩在我的背上，你知道吗？我整个这样，我说什么东西啊，这样子，对，他觉得很有趣，他觉得他脚冰冰的很有趣，因为有的时候我喜欢睡得比较晚，他可能早上起来忙了一堆事情之后，他不爱穿拖鞋嘛，他踩，他脚很冰嘛，他就马上跳到床上之后呢，他就脚就往我身上这样踩，然后呢。那我就你在干嘛？他说哦，好温暖，好温暖哦，你赶快帮我，因为我脚好冰哦，这样。那我就说，那你有想过我的心情是什么吗？而且你知道，就是以前啊，你只要出去你会冷，你只要表现出一个冷，外套是不是就立刻下来？马上哎、欸，你会冷是不是？哎、欸，我叫他们把空调弄小一点，让你先穿我的外套，对不对？跟你讲，现在你只要说哎。欸好冷哦，你那个外套可不可以？你还要讲外套可以借我披一下吗？他就是打脸越拉越大。没有，哎、欸，我老公他很实际，他就直接跟我说我也会冷啊。我说那你男生啊，你皮比较厚对不对？你可以借我穿。但你脂肪多啊。没有，他就这样，为什么要借你穿？那我感冒怎么办？我说那我感冒怎么办？我拿得紧紧的，我生怕衣服被人家偷走一样。而且。以前围巾还可以一起围，现在要围着说围巾太短很不舒服啦，你就用你自己的，干嘛要一起围？对，我常常开始又怀疑我的人生，我看着我的先生，我都想说，这你是同一个人吗？就是十几年前你追我的人，跟现在跟我生活的人是同一个人吗？因为我觉得差别有的时候很大耶。哎，能不能分享一下他追求你的时候最浪漫的事？跟你讲，他那时候追我的时候，不管我飞到哪，他就到哪。哇，比如说我去曼谷，他就说哦，我曼谷有生意，我要去曼谷。哦，你要去 LA， 哦，我 LA 有事，我也去 LA。他就是我去哪，他就是要到哪，跟着你。现在就是 you know。现在就是 打电话 no answer， 你知道没找不到人，你知道吗？找不到，我是打电话就是那种接起来的时候就很久都没有声音，然后就断了这样子。我有一次在路边看到他，真的假的？我认为他是在跟你讲电话啦，因为他说是我先生吧，你啊 OK 哎信号不好，信号不好，哎拉太远。是这样子啊，我跟你讲，如果你现在讲的是真的，我也不觉得意外，真的就是这样，就是婚前婚后，所以这个不管你是在交往中，还是你在恋爱中，还是你想要步入婚姻，你要先想清楚。当然婚姻很好，这就是一个选择。对啦，但也不能这样讲啦，人相处久了就没激情啦 passion。对呀、啊，可是 passion 很重要，你不觉得 why？ 剩下的就是、欸、就是亲情啦。No 亲情，谁哪一个女人嫁给一个忘亲情 ？OK， 大部分亲情 OK， 你偶尔还是要激情吧。哪一个女人结了婚，要老公跟你讲说，哦 ，Honey， 你现在已经不是我的 lover， 你只是我的家人，谁想听这个 ？Nobody， 没有人想听、这个。还会叫你 Honey， 还算是有点感情的嘞。本来叫你 Honey 啊，什么 Darling 啊，你都叫雅雅什么？我就叫老牙。你真的会打哎、欸！你最好是叫他老牙，你最好敢叫他老牙，我觉得你老公可能叫你老迪吗？
欸，他还会叫你 honey 是真的？没有啦，我碰过很多人，就是啊，我们认识他们的时候是男女朋友嘛，热恋，哇 ，honey 来 ，darling 来的，欸，现在都直接叫爸爸妈妈。我跟你讲，真的小孩，以前生小孩之前，我听到隔壁桌叫彼此爸爸妈妈，我说，我就跟我现在讲，我说我们永远不可能这样子。我说你不要叫我妈妈，我不想当你妈妈，我也不会叫你爸爸，你不是我爸爸。哎，可是生完小孩之后，那时候在教他们叫爸爸叫妈妈的时候，你就会不知不觉就会说爸爸，爸爸你今天好。对对对。然后你既然有一天我竟然在一个。就是一个朋友的聚会上，就是没有小孩的时候，我突然间就这样，爸爸，爸爸，对，就叫我想 ，My God， 我变了这个人呢、欸，我竟然变了我讨厌的人、欸。没有 Honey， 没有 Darling， 这个代号，就像监狱里面，你没有名字，你只有0456。比如说，哎，没有，最可怕的是以前 Honey， 现在怎么样？哎。哎，变 A 了！哎，我没有名字吗？哎，那个，哎，那个，